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为什么成毅火了，而他主演的这几部剧都很拉胯，待播剧又会如何呢？最近真的很迷《莲花楼》的剧情，所以当然也很吃成毅的颜值和演技。于是小编就去翻了一下关于成毅的电视剧，这下就发现新大陆了呀！发现居然有这么多的剧集，居然都没有看过，其中一部还待播，真的一整个期待住。就让我们看看，除了成毅、曾舜晞和肖顺尧主演的《莲花楼》以外，还有哪些？一、沉香如屑。沉香如屑改编自苏沫的同名小说。颜旦本是上古彝族四叶汉旦，自古全身都是医药至宝。由于提前100年与他那双生姊妹只惜在王母盛宴上化形成人，这便遇到了生平最大的劫情劫。本想用半颗心换应渊君的真情，却不料要用风华正茂的800年来忘却他。一尾上古遗留仅剩自己的九旗，习惯了颜旦的故事，竟将自己融入到颜旦的故事里，为寻颜旦弃仙成妖，于墨山主变成了颜旦重新开始生活的强大寄托。在帮助唐周找寻4件上古神器的同时，发现了一个又一个带着神秘色彩的事情。神器寻完，帝君归位，颜旦此刻终于发现自己的归属。沉香如屑虽然因为成毅与杨紫的组合而爆火，但是该剧最终以扑街结局，主要因为剧情太割裂又太拖沓，让观众很难接受它的节奏，多少会让人感觉有点粗制滥造。该剧在豆瓣仅有5.9分，甚至没有及格，但是喜欢糖分的朋友还是可以看看，主要是磕2位的颜值。2. 底线。兴城区人民法院立案庭庭长方远与荣州市中级人民法院刑一庭副庭长宋宇飞同为兴城区人民法院副院长张伟民的徒弟，师徒3人将青春与热血都奉献给了中国的司法事业。而今，方远的徒弟兼法助周毅也刚刚成为法官，曾经的师徒团现在分散到不同的审判岗位，继续发光发热。最高法的年轻女干部叶欣突然空降，让兴城法院有了更多变化。这3代法院人在一宗宗案件中发扬着法院传帮带的优良传统，他们始终坚守着司法、道德、人性的底线。这部剧应该是观众口碑2极分化比较严重的，评分比较低的观众会认为该剧脱离群众，比如针对或拉拉事件没有那么客观等等。其实该剧选取的案件都是非常典型的，但是往往在改编成剧集的时候不那么流畅，结构性和逻辑性并没有那么严谨。好的评价方面，会认为该剧有很好的普法作用，具有极强的现实意义。3. 英雄志。剧情改编自作家孙晓同名武侠小说，故事由一张神秘羊皮卷展开，一众风云人物历经曲折离奇的命运，直面爱恨情仇的抉择，最终实现报效国家的理想抱负。是一部饱含家国情怀、传承忠义正念、弘扬传统文化、涌动热血豪情的作品。该剧由成毅、李一桐、郑业成和肖顺尧主演，光看这个阵容，无论是成毅与李一桐的组合，还是成毅与肖顺尧自莲花楼的二搭，是不是都会让人非常期待呢？其实成毅这些年的电视剧作品还蛮多的，但是比较可惜的都是演技不错，奈何剧本不给力，总是上气不接下气的感觉。所以虽然是爆款，但是却不能一路高歌猛进，往往后继乏力。不过小编还是觉得未来可期。成毅为什么能火，而他主演的剧却常常拉胯？未来待播剧又会如何？在近几年娱乐圈中，成毅的名字频繁出现在观众的视野里。从琉璃到沉香如屑，再到去年现象级爆款《莲花楼》，他的颜值与演技一次次引发热议。但细细梳理就会发现，
程毅虽然凭借作品积累了极高的热度，却常常遇到剧火人也火，但口碑却不稳定的窘境。甚至不少观众吐槽，他主演的剧集经常前期惊艳，后劲不足，最终评价呈现两极分化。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程毅能火？他的剧为何常常被吐槽拉胯？未来的待播剧是否能真正扭转这种局面呢？4. 颜值与气质的独特性。在流量明星层出不穷的娱乐圈，程毅的长相并不算传统意义上的流量脸，他的五官偏清冷，带有古典气质，眼神常常流露出一种疏离与深情并存的感觉。这种气质非常适合仙侠剧和武侠剧，能轻易塑造出少年英雄隐忍痴情的角色。比如《琉璃》中的司凤莲花楼中的李莲花，她的外貌与角色的契合度极高，让观众很容易产生代入感。5. 演技的稳定与细腻。程毅并不是典型空有颜值的演员，他的演技在同龄小生中算是比较扎实的，情绪细节把控到位，尤其擅长眼神戏。很多观众被他的一滴泪、一抹微笑所打动。在《莲花楼》中，他饰演的李莲花外表是一个游医，实则隐藏着武林高手的身份，既有世故的无奈，又有侠义的坚守。程毅用层次丰富的表演，让这个角色生动立体。6. 角色类型的精准选择。程毅走红的关键还在于他所挑选的角色类型非常契合观众喜好。他多出演仙侠、武侠题材，这类作品自带受众基础，再加上他气质贴合，往往容易出圈。从琉璃到沉香如屑，再到莲花楼，几乎每一部作品都能引发角色及本人的讨论度。虽然程毅凭借角色火出圈，但很多观众也指出，他主演的剧集常常存在明显的短板，导致整体口碑不佳。7. 剧本质量参差不齐。沉香如屑前期有仙侠爆款前置，但剧情割裂，节奏拖沓，最后烂尾。豆瓣评分仅有 5.9 分。底线虽然有现实意义，但改编时缺乏流畅度，叙事逻辑问题明显。观众评价两极分化。英雄志虽然改编自经典武侠小说，但尚未播出，观众担心制作质量能否跟上。总体来看，程毅的演技没有问题，但剧本往往不给力。观众追剧时可能一开始被角色吸引，但随着剧情展开，逻辑漏洞、节奏问题不断显现，导致整体观感下降。8. 制作水准不均衡。程毅参演的剧，有的投入巨大，有的却明显成本不足。比如部分剧集的特效廉价，打戏潦草，配角演技拖后腿，都会影响整体水准。在仙侠、武侠类剧集中，这类瑕疵尤为明显，因为观众对美术、服化道的要求更高。9. 市场过度依赖流量与 CP。在一些剧集中，资本方更注重明星话题度与 CP 热度，而忽视剧本打磨。程毅与杨紫的沉香如屑就是典型案例，靠双顶流组合吸引眼球，但剧情缺乏深度，最终无法留下长久口碑。即便剧本不稳定，但程毅依然能维持热度，这背后有几大原因。角色代入感强，观众已经习惯把他和深情男主绑定。情感细腻，容易磕糖，即便剧情有问题，观众依然能通过他与搭档的互动感受到情感张力。社交媒体的传播力，程毅的粉丝活跃度高，容易把角色的经典片段二次传播，制造话题。这就导致即便剧本崩了，程毅依然能凭借角色出圈。比如沉香如屑虽然评价不佳，但他饰演的唐周与严旦的感情线依旧被磕糖党津津乐道。10. 英雄志改编自孙晓的同名小说，原著在武侠迷中口碑不错。程毅搭档李一桐、郑业成、肖顺尧，阵容强大。优势：武侠题材、群像戏，
家国情怀，程毅擅长的类型。隐忧：武侠剧市场正在复苏，但制作水准不高的剧很容易被吐槽披着武侠外衣的偶像剧。关键在于导演是否能把握节奏。11南风知我意，这部剧由程毅与张雨绮主演，主打都市爱情加虐恋题材。优势：都市情感剧市场需求稳定，容易出圈。隐忧：剧情如果落入俗套车祸、失忆、误会，容易被观众诟病。12其他潜在项目，程毅未来的资源倾向仍然是古装、仙侠、武侠方向，这既是优势，也是劣势。如果没有突破，很可能陷入角色千篇一律的尴尬。要想摆脱剧火口碑拉胯的困境，程毅需要慎重挑选剧本，演员的演技再好，也需要剧本支撑。程毅如果能减少快餐剧，多参与有深度的作品，会更有长远发展。突破角色类型，他已经证明自己能驾驭仙侠、武侠，但若能挑战都市剧、悬疑剧或现实题材，也许会打开新的局面。合作优质班底，选择实力导演和优秀编剧合作，比单纯依赖流量加话题更重要。维持粉丝基础，拓展大众口碑，粉丝群体能带来热度，但真正能让演员走远的是大众观众的认可。程毅之所以能火，不仅仅因为他有颜值和演技，更因为他塑造的角色精准，契合了观众的审美期待。但他主演的很多剧却常常拉胯，归根结底是剧本和制作水准的不稳定。未来的待播剧，如《英雄志》《南风知我意》等，能否真正扭转观众印象，还要看制作方是否愿意下功夫打磨。对程毅而言，这是一个机遇，也是一次考验。